那接下来呢，给大家讲什么呢？穴位。其实这个穴位治疗就很好玩，比开中药更好玩。因为开中药呢，要辨证、虚症、实症，什么阴虚火旺症啊一大堆，我辨不明、分不清，没有那么容易辨。但现在我今天知道了，我们求穴位治疗没毛病，只是界定于补穴手法各个手法问题。那我们现在治疗穴位治疗上，今年由于风气偏盛，那么人体的肝气也相对来，是不是啊？所以会出现肝胆病。肝气有余，反复肺经，会出现肺病、喘咳。肝肾为子母相生关系，肝气偏盛于，致使呢子病会累及其母，导致会发生肾病。所以说，在临床上，我们看到这些问题，所谓症状也好，我们明白一个问题了：无论是肺病，还是肾病，还是脾胃病，还是肝胃病，我这要抓住这几个点，根据今年的五阴六气来进行显穴。今年厥阴在前，风阴所上，则足厥阴肝经的营血、行间、疏泄、太冲。以泻之。这两个穴位呢，不是说你两个要扎。如果火偏旺，你用行间；如果肝气偏虚或者肝气易而化火，那么可能你就会用太冲，这样去显现。不是说两个穴位就要扎扎这个穴位。第二个，由于主厥阴肝经与主少阳胆经为一脏一腑，肝胆相照，互为表里，紧紧相连，因此主少阳胆经也会同时影响这个经。那么胆经出现问题，可能有口干、口苦、咳嗽这个等等。那么我们取这条主少阳胆经的营血狭息或疏泄的主灵气，这两者取一个穴位。但是有一个问题，行间穴这两个穴位必须为基础，取一个穴位，以这个为基础，等于说先定一个位。比如说我先定一个行间穴，这个行间穴下面两个，如果比方说有口苦，那我们着一个狭息或者是主灵气，口苦你用行间穴再配这个穴位，告诉大家就是这个意思。假设肝气有余，反误肺经呢，我们就选择肺经的经巨穴。这就是为什么这样取呢？你看啊，此乃不胜不虚，以经取之之道。不胜不虚，取经穴，经穴啊，犹如什么泻白散。今天你学到了，犹如这个穴位就相当于两味药泻白散，那么上面这样子配穴就相当于小柴胡汤。行啊，这个是大道至简，没问题，就这样子写。还是再重申一句，不要忘了啊，一定在这个风阴所盛的基础上，先确定一个穴位。一般以行间多用，有的时候会有肝郁的话，可能会以太冲用泻法，这样子一个穴位加。假设肝气偏盛了，盛犯脾胃，肝气横逆犯胃，肝成脾虚，我们取脾经的原穴叫太白，或者是经血商丘，或者是下颌穴主三里，用补法这个穴位，也就是说行间配太白，或者是行间配商丘，或者是行间配足三里。你只要自己没信心，好像总是没有扎到那么多穴位没效果一样，其实错了，扎多了并不是好事，因为牵一发而动全身。本来你扎得好好的，你又调弱了它的气机，本来扎得好好的，就扎了一个穴位，效果就又打了个折扣。有些人要用留针，留针我也强调过，针它是阴性的、寒性的，那么之所以会犯病，人体的经脉里面或者脏象里面本身就是寒性，所以为什么要用气呢？气能改变针的本性。为什么要用气？气它代表的是热量，代表是阳气，所以这两者之间它会改变针的属性。把这个属性改变了，针的属性是阴性，阴性是寒性啊，所以你留针是好与不好，你自己想着办。所以说原则上这个情况你扎了，气指病所，数秒出针，你不要留，只要你达到了目的，得气。再来讲，假设现在刚才说的肝成脾虚，从那里取一个穴位，再找一个脏的穴位，那么肝气偏盛，指病其母啊，也是指到母气呗，是吧？可以出现肾病、肾气虚的咳嗽，我们可以选择肾经的原穴太溪，犹如六味地黄丸也能治疗咳嗽，六味地黄丸加麦冬五味者叫什么？督气丸。所以六味地黄丸也可以解决这个咳嗽啊，肾气引起的咳嗽啊。那么还能不能选择呢？比方说还有可以大钟啊，大钟穴也能解决啊。再第六个，风阴所盛可以风府，这个人往往受风
太阳嘛，肝嘛，那么桂枝汤啊，不就是解决这个营卫的问题吗？肝的问题吗？所以病循履下，被履肌，履就是膀胱经，履就是循履下，就是沿膀胱经。其病风头痛，颈项肩背疼痛，那么我们可以取一个很好的穴位。那么前面取了一个行间，那么接下来我要解决这个颈椎病。颈椎病我取一个最好的穴位，取督脉以阳为脉之会穴。什么叫阳为脉呢？三阳脉和手少阳三焦经的会穴叫阳为脉。阳为脉会于风府，所以我们取风府犹如麻桂剂，就说麻黄桂枝汤，麻黄桂枝汤，桂枝汤，麻黄这个我们还有葛根汤，不就相当于这个方剂嘛？法则很好，所以穴位比开中药呢更来的直接，没有副作用。大不了诊断错了，没有效果好，再诊断一次，再取一个穴位，没效果。一般这个扎完下去都要达到立竿见影。除这以外呢，风淫所胜如果引起的咳嗽呢，还有一个穴位，就是说大椎。大椎对这个咳嗽那是效果相当的快，但是扎大椎可能没有几个会扎。他没有看到我扎了，你学不来。大椎不能乱扎，大椎要60的2寸半的针，你扎进去嘛，你敢吗？那你没有扎进去嘛，达到位得不到气，得不到气就没效。如果你学会了，那把这个咳嗽，今年的咳嗽哮喘一受到风，你这个大椎一扎，保管你很快出名。咳嗽都多长时间都没好，被你一针扎就好了，那才你这个高兴得了。第7个。风淫所胜，民病汗出。由于这个情况，民病汗出，那么我们就有一个问题：桂枝汤不是治汗的吗？那么什么方最好，什么穴位最好呢？我们有一个依溪穴。这个依溪就是说呢，有的有些病痛患者依溪，这种情况下，为这样的呻吟的话，病痛的患者有这种。就是呻吟的话呢，你也可以取这个穴位，像那个叫的人，你就可以取这个穴位。所以古人就用这2个字告诉你，在患者会这样叫的时候，你也可以取这个穴位。那么这个穴位是专门治汗的穴位。下半年如果出现风淫所胜，出现了老是出汗受不了，民病汗出，出汗出得了不得，那么我们取这个依穴，通达阳气，敛汗固精。犹如桂枝汤，桂枝汤加什么？桂枝汤加桂枝附子汤，行好止汗。只要你会明白这个道理，你用了起效。你万一你药开不准没问题，那我们还有什么？还有穴位啊。其实有很多病你用穴位治病就已经治好了，他把它10有8九了。结果你药准不准无所谓了。其实我看你开的处方跟那个病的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其实我们经常看到这些人扎了针扎好了，他就开的方根本是。完全是不在一个层面，到底是什么治好他心里也没数，这也就还没有学习嘛。学习是一个态度。我总结了一句话，叫做阴阳之枢，生杀之际，万物之根，演发之本。5阴6气，克气加临，3阴3阳，升降相应。真乃神器，上承古法，灵巧舒转，行云不语。古时气真，上照天津，下济秦骨，彻其大义。这就是我们为什么要学气针。今年下半年出现这个问题，扎到取穴位，1、2个穴位，1、2个穴位解决那么大的问题。